大家好，这是我用仙人掌、叶仙人掌和火龙果嫁接的这个蟹爪兰。那么用哪一种砧木来嫁接蟹爪兰会更好呢？那么我们从这三个方面来跟大家分析一下。首先呢，从亲和力方面，像这个叶仙的话呢，它的亲和力会更好，那么在嫁接之后呢，一般在一个星期之内它就能够愈合。而火龙果和仙人掌它的亲和力是差不多，嫁接的时间呢也是差不多的，大概在7到10天左右就能够愈合。第二个呢就是看操作。一般呢像这个火龙果枝条啊，它呢是比较好嫁接的，因为呢它这个枝条呢这个接触面积会非常的大，我们可以采用很多的这个嫁接方式，比如这个竖直嫁接，或者是斜接，或者是直接从这个部位呢嫁接都可以。仙人掌的话呢，它的嫁接呢也是比较简单，但是最好的愈合的一个方法呢，就是采用这种和这个仙人掌呢竖直嫁接的方式。最后啊，就是这个叶仙。叶仙呢，因为它比较细，它的这个嫁接的面积比较小，再加上呢蟹爪兰呢又比较大一点，这样呢它的操作呢会比较困难。第三个就是看长势。首先我们说前期的长势，前期的长势最好的呢就是这个叶仙。因为这个叶仙生长速度快，它愈合的时间也比较短，这样呢它很快就能够恢复生长。其次的就是这个火龙果，之后呢再是这个仙人掌。但是呢后期长势最猛的就是这个火龙果枝条，因为这火龙果呀它是非常喜肥的，再加上呢这个火龙果是比较粗壮，它储存的养分呢非常的多，所以呢在养分充足的情况下，它后期生长速度会非常的快。一般火龙果的话呢，我都是给它在盆土里面呢埋上一点这种发酵腐熟好的芝麻饼肥，它是非常喜欢有机肥的，在肥充足的情况下把这个火龙果枝条给养壮，那么这个蟹爪兰后期呢长势会爆发起来。这个叶仙呢它也是比较喜肥的，生长速度也是比较快的，但是呢因为它比较细，储存的养分会比较少，所以呢生长相对会比较缓慢一点。而仙人掌啊它是不怎么喜肥的，平时养护过程中呢这个肥啊会比较少，所以呢它生长速度会比较慢，所以后期它的长势呢会相对比较弱一点。所以如果是新手想要嫁接蟹爪兰的话呢，我们选择砧木呢最好就是选择这个火龙果枝条，不仅操作比较简单，而且呢愈合时间呢也比较快，长势呢也是非常猛。好了，本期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